今天是俄罗斯国家论坛最后一天，人还挺多的，这个安检已经撤掉了。今天4月12号又是俄罗斯的宇航员日，尤里加加林踏入太空的那天纪念日，有很多学校组织学生来雷登汉这边参观。雷登汉附近的航天公园那边也是有不少学生在参观。今天晚上是有演出，工作人员在搭舞台。俄罗斯紧急救援部的一些救援车，基本上都是俄罗斯国产的，瓦斯、卡马斯，还有 GAS。尤里加加林，这个航天纪念碑前段时间一直在维修，终于修完了，围墙也拆掉了。加加林的待遇就是不一样，碑前一大束鲜花，其他人的纪念碑就几枝花。齐奥尔科夫斯基，航空航天理论奠基人，梁赞人，之前我们有介绍过。